1月24号深夜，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交部长王毅应约同美国国务卿卢比奥通了电话。这是卢比奥就任国务卿之后首次与中国外交部长正式通话。王毅首先强调了双方团队要落实好两国元首的重要共识，指出中国无意超越或取代谁，但必须捍卫自身的正当发展权利，要求美国在中美3个联合公报中就奉行一个中国政策做出了庄严承诺，不能背信弃义。在表达了上面这些严肃立场之后，王毅特别说到了下面这句话。他说大国要有大国的样子，应当承担应尽的国际责任，应当维护世界和平，应当帮助各国实现共同发展。说到了3个应当，然后呢说希望你好自为之，为中美2国人民的未来，为世界的和平与稳定发挥建设性作用。希望卢比奥好自为之，这可是在以前的外交直接对话当中非常罕见的。好自为之在中国的成语里面是指要自己妥善安排，小心行事的意思，用在外交场合可以说是语气比较重的话，可以认为这是专门送给卢比奥的。对于会不会撤销对卢比奥的制裁，外交部一再表示中方将坚定维护国家利益，同时中美2国高层及官员有必要以适当方式保持接触，实际上已经表达了不会撤销对卢比奥的制裁，但会以适当方式保持接触。这次王毅与卢比奥通话，就是中方处理与卢比奥关系的准确拿捏，既维持了制裁，又保持了有效往来，既维护了国家利益，又保持了对卢比奥的压力。用上希望你好自为之这句话，就是在提醒卢比奥，目前你还在中方制裁名单之内，所以你要谨言慎行，不要忘乎所以。按照常人的思维身背制裁的卢比奥还被中方说你要好自为之，应该他不会有什么好话回应中方。但是呢，事实上他恰恰不是这样子的。卢比奥与王毅通话的时候，就像换了个人似的，他居然表示美国和中国是2个伟大的国家，美中关系是21世纪最重要的双边关系，将决定世界的未来。美方愿同中方坦诚沟通，妥处分歧，以成熟和谨慎的方式管理好双边关系，共同应对全球挑战，维护世界的和平与稳定。他还重申了美方不支持台湾独立，希望台湾问题以海峡两岸都能接受的方式得到解决。虽然这个回合的中美外交对话并不能代表今后中美交往一定是顺利的，但呢，这个事情已经充分说明，不管是卢比奥还是其他对华的鹰派，只要我们有实力底气，并敢于坚持原则、坚持斗争，就能赢得对手的尊重和敬畏，谁也不敢小视今天的中国。好，这个话题就聊到这儿，欢迎大家继续关注王一飞评论，下一期再见。